王秘书，哎，老板怎么了？你看这两个人一直往公司里面看，怎么回事啊？哦，这两个人啊，他已经在这里好几天了，好像在等什么人一样。你走得早，可能没有注意吧。咱们过去看看怎么回事。哎，老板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现在骗子很多的，要多注意点哦。没事没事，你看他们也不像什么坏人，就是一直往公司里面看。咱们过去看看什么个情况。走吧。哎，小妹，我在这边看到你一直往公司里面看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不回家呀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哥，这是我妹妹。我本来是打算带我妹妹进去里面大厅睡觉的，结果我看到灯还这么亮，人都还没下班，我就想着等他们下班之后，我再带我妹妹进去睡觉。这里面去睡觉呀？你怎么不回家呀？况且这下了班过后，里面的暖气什么的都关了，这么冷的怎么睡呀？没事的，我们已经在里面睡了2天了。什么睡了2天了？那你怎么不回家呀？我这里是找我男朋友的，我男朋友在这里面上班。你男朋友在这个公司里面上班呀？对那他叫什么名字呀？叫唐建华。唐建华。对了，唐建华是我们公司里面的主管，他刚刚开完会已经走了呀，你没看见他呀？没有看见他呀，我和我妹妹一直在这里坐着，都没有看见他。那你赶紧给他打个电话，他应该还没走远。没用的，没用的，他电话根本就打不通。我在来这儿之前，我还能正常联系上他，然后也不知道这哪天是咋了，我给他打电话就打不通了。我来这儿等了他2天，人也没见到。打不通？你在这里等了他2天了呀？你这么着急，是找他有什么急事吗？哦，是这样的，大哥，因为我家有人生病了，急需用钱，我现在人亲戚朋友都借遍了，还差2万块钱。我这些年的积蓄又都全部花在他读书上了，现在他好不容易在这么个大公司里面上班，我也实在没有办法了，就只有来找他了。那你不要着急，我试着帮你联系一下那个唐主管，好不好？你在这里等一下。啊，王秘书，我刚刚了解了一下，原来这个是唐主管的女朋友，联系一下那个唐主管，叫他回来一趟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？唐主管他有女朋友了，而且来接过他几次了，都不是他呀。而且人家都快要结婚了，唐主管。什么？你说这个不是唐主管的女朋友呀？对呀，我跟他的女朋友见过几次，不是他呀。了解一下情况吧，还是？那要不这样，你先给唐主管打个电话，叫他回公司一趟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哎，那个妹妹，联系那个唐主管了，你也不要着急。你说到你男朋友唐建华和我们这里上班的那个唐建华，有可能是同名的，不是一个人吧？唐主管他已经有女朋友了，而且都还快结婚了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，我才是他女朋友。当初我放弃学业收供他读书的时候，他就是承诺过的，这辈子只会拥有一个女朋友，拥有一个女朋友。我向你奔赴而来。你个妹是黑的，你才几点不见你认，你不认识我？不是我几点不就，我还就借问你嘛，我们认识吗？我挣钱供你读书的时候，你咋没说不认识我？你咋没说不用我给你挣钱？你什么时候挣钱供我读书？全村人都晓得的吼，我和你俩读书那时候成绩都好，都晓得我挣钱，我和他们读书挣钱全部花在你读书上去。你现在跟我说你不晓得，他们都可以去账号，哪个不知道？哪个知道嘛？你把哪个喊来噻？我转给你的动么做转账，动么做那种，我都有嘞。你现在是说的应该有个大公司上班了，我都要了。我大公司上班是我自己读书，我凭我本事上班嘛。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我读书你没有问题，你哪儿来？这大公司上班的机会。读书呗，也是我用自而且己的我们俩都商量，我们俩那时候都商量好了。我说了，我不读书，我就挣钱供你读书。天那么累了，我一天打几份工，我送外卖，我还洗盘子，手都全部砸洞上，我全部钱都花在你身上了。这些年，我妹妹现在还要读书，我屋头现在又需要用钱。你妹妹读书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个东西你自己想办吧。我现在如果人想到这办法，我就不得咋子了。
我确实是想不到办法了。你知道我我也没办法，现在真的是很需要用钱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这你知道吗？几年全部钱都花在你那儿了。我却很哟喂，你不要说这些喂你。繁华的那他们说你有女朋友了，是不是真的？心很沉重。哎，花钱你这输在哪儿的？我就不坦白了，我是有女朋友。还前两天我一看到你在这儿找我，我都是从后门走我的，我就害怕在进来看你，直接看到。他问我女朋友误会，既然你都知道嘛，那我们就好聚好散嘛。以后你我理你，我不我理，我要都不变噻，好不好？我问，现在问题是我妹妹啊都说我钱全部花在你那哎，儿。那个你花很多钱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现在也没钱，那没钱是你的事情了噻。那个你自己想办法，现在我也没办法。以后我们就不要再求。好，就这样子。有太多不容易，让人失控。受伤的心灵就像寒。唐主管，你等一下，刚刚你们之间的对话我也听见了。虽然你的学历比较高，但是从这件事看出了你的人品。这样，明天你先到人事部等待公司的决定，好吧？小妹，没想到那个唐主管竟然是这样的人，他这样对你，今后你有什么打算呢？我也没想到他是这么一个人，我也没想到会是这样的一个结果，也都怪我这些年没给自己留后路，我挣的所有的钱全部都花给他了，只为了他当初给我承诺的，我挣钱供他读书，然后他读完书之后找个好工作，就会好好的和我在一起，我们就会结婚。也怪我信了他的鬼话，现在导致我手里面一点积蓄都没有，我家里人生病了，现在需要用钱，我借遍了所有的亲戚朋友都还差2万，我都实在想不到办法了。本来想的是他肯定是能帮上我忙的，现在你也看到了，我妹妹这么小又还要读书，我还要挣钱给我妹妹供她读书，我真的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了。也许爱过那就足够了，从此我一人看花开花落。王秘书，今天那个预付款你交给财务没有？还没有呢。要不这样，你先给我，我明天给公司补上，好吧？好的。妹妹，今天这个事呢，我也帮不上你什么太多的大忙，困难只是暂时的，这个钱呢，你先拿着，好不好？这个钱我不能要，不能要，大哥，怎么能要你的钱呢？我不能再要你的钱了。你也不用这样，困难呢，每个人都会遇到，但是困难只是暂时的，你就不要客气了，来拿着吧。我真的不要，我真的不要。来，妹妹拿着，妹妹，来，你拿着吧，拿着。你看，要不这样，你以前的学习也比较好，对不对？你以后就到这个公司里面来看有什么职位合适你的，这个钱就当是你预支的工资吧，好不好？你拿着吧，拿着吧，拿着。那就真的太谢谢你了，帮了我这么大的一个忙。不用这么客气了，妹妹。你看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，我都还不知道怎么称呼你呢，大哥。你叫我阿华哥吧。阿华哥，谢谢。哎，怎么称呼你了，妹妹？他们都叫我小芳，你也叫我小芳就行了。小芳呀。好的，好的。那你就先带着妹妹回去，把你家里面的事情安排好了，再到这个公司里面来找我，好不好？实在是太感谢你了，太感谢了。世界将变成美好的人间。小芳，阿华哥，你不要开除他好不好？怎么了，小芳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慢慢说，好不好？是这样的，现在全村人都在指责我，说我把他的工作给搞没了。他那样的人品，公司怎么可能还会继续要他呢？再说了，这个事情是人事部决定的，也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。毕竟公司还有好几个股东，
他们都知道这个事情了，最后也是大家开会决定的。哪怕他的学历再高，但是人品不行，公司也坚决不会用他的。小芳，不要管别人怎么说，一人难捂众人口，只要你自己变强大了，别人才不会对你说三道四的，知道吗？但是现在他的家里人还有他的亲戚都说我把他的钱都毁了，还让我赔他的钱。但是我现在欠了那么多的债，我哪里有钱赔他呀？什么？竟然还有这样的事情发生？没想到他还真是个无赖啊！你都为他付出了这么多，他欺骗了你这么多年的感情不说，倒还反过来向你要赔偿。不要怕，不管今后发生怎样的事情，记住，你不是一个人，我和公司的法务将会永远站在你的身后，好不好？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有任何的后顾之忧。况且这个事情，你给我打个电话就行了，没必要还亲自这么远的过来一趟啊！安火哥，今天我是专门来感谢你的。什么？来感谢我？你来了怎么也不提前给我打个电话呀？我好派人去接你。要不是王秘书告诉我你在楼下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呢。本来我打算给你打个电话的，但是我又怕你工作忙打扰到你，所以我就没有给你打电话，我在这里等你。对了，光顾着和你说了，这是我从家里面带来的，我种的青菜，还有腊肉，还有我养的鸡，给你带回去，你拿回去吃。不用这么客气的，小芳，你看你也不容易，还给我这么远的带了这么多东西过来，真的辛苦你了。没事的，你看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，还给了我这么多钱，我妹妹读书的事我也不用愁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了。不要这么客气的，小芳，这个事情换作是其他的任何人遇见了，相信也一定会这么做的。你的心意呢，我领了，你就拿回去吧。况且我现在一个人，我拿这些也没办法做呀，我基本上都是在公司吃饭的。这些菜你带回家去吃吧，这个鸡你拿回家给你嫂子吃，还有这些菜拿回家父母吃呢，这都是我自己种的，很绿色的。难道你嫌弃这些是农村的东西吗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真的没有一点嫌弃的意思。是这样的，小芳，我父母呢都没在这边，他们离这里很远。再说了，我都还没结婚呢，女朋友都没有，哪来的嫂子呀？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。没事没事，你看光顾着和你说话都忘记了这个点该吃饭了。公司的工作餐呢，我怕你吃不习惯，这样我带你到外面去吃。不用了，华哥，不用了，华哥。没事的，小芳，你也不要这么客气。你看你这么远的过来，必须今天请你吃个饭，好吧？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和守候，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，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。其实这些年我傻到掏心掏肺的对他，但是经历这件事后，我才看清他这个人。其实我也不怕吃亏，就怕占我便宜的人还说我是傻瓜。我也不怕被人捅一刀，就怕在背后捅我一刀的人是我认真对待的那个人。小芳，良心这个东西不是每个人都有，哪怕就算你以后结婚过后，还是要留个心眼。你全心全意的为他付出，别人不但不领情，还有可能觉得理所应当。以前
我为他吃再多的苦我都愿意，只是没想到，唉，不过以后都不会再有他了。小芳，你习惯了吃苦，就会有吃不完的苦。虽然你可以陪一个人吃苦，吃路边摊，但是他一旦成功了，身边的人一定不会是你。俗话说，靠山山会倒，靠人人会跑。对于一个没有良心的人来说，他对任何人都会有承诺，而绝不会有结果。所以你呢，也要清醒一点，结婚不是你的目的，过得精彩才是你的价值。虽然你只是离开了一棵树，但是你背后还有一整片的森林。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。小芳，吃好了吧？吃好了。你看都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回去我也不放心。这样，我送你回去吧。哦，不用，不用，不用，你的饭也请我吃了，我自己回去。你就给我一个送你回去的机会吧。再也不要伤心哭泣。他们说提起我，你沉要默，不还是进去休息一会儿，过了以后再走。不用了，你也早点休息，好不好？你不懂得谢谢你了，这山路不好走，你开车要慢点好的，你回去吧，也早点休息。我看着你回去了，我再走，好吧？小芳，无论以后工作上或者生活上遇到什么困难，都可以找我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。不如前